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谈一谈佛教徒可不可以使用皮革制品。我们都知道，佛教是强调戒杀放生的宗教，所以呢，有一些佛教徒避免使用皮革制品，像是皮鞋啦、皮带啦、皮夹啦等等。但是有的时候还是很难完全不使用皮革制品，因此呢，往往造成内心的不安。到底佛教徒是不是应该完全戒绝使用皮革制品呢？让我们来请教圣严法师。佛教徒啊，不要自己设限，自己呀，把自己捆起来、绑起来，画地为牢，让自己过得那么痛苦。这不是佛教徒的态度。诸位知道吗？我们庙里边晨钟暮鼓，鼓是什么做的？鼓就是皮做的，而是要最新鲜的、最好的皮。鼓越大，那个牛要越大。我们的鼓都是牛皮做的，所以做了鼓的那个牛皮呀，还在放在哪里啊？放在佛殿上，作为法器，作为修行的道具、工具来用的。所以可见的，我们并没有说禁止不可以用皮革。另外呢，在比丘比丘尼的戒律里头就有规定说，革履也就是皮鞋，这个穿的皮的鞋子，那一种皮鞋不是我们现在的皮鞋，那是皮的底做的像草鞋那样子的，要走山路、走远路。如果是这个脚上不穿上皮的鞋子根本不能走路。所以说呢，允许可以穿皮的这个皮革的鞋子，所以应该可以要穿的时候就让他穿。还有非常寒冷的地方要戴皮帽子，这个皮的帽子，这个非常寒冷的地方可以戴吗？佛说需要戴，可以戴。问题是在于什么呢？不是需要，而是想要；不是必需品，而是奢侈品；不是实用品，而是装饰品；不是真正的拿得来很虚用实用，而是拿得来装他的面子，让人家感觉到你穿得了不起，你穿得好，你很有钱，你很有地位，你很有风光，这样子的是最好没有，最好不穿。因此呢，佛教并没有规定说不准用皮革的东西，但是尽量的能够不用因为什么呢？皮革就是动物的皮用它算是不慈悲。可是呢，皮革都是因为呢杀了动物，肉已经被吃掉了，皮只是吃过肉以后这一种什么副产品。因此呢，你不用它也是皮，这个肉已经被吃掉了的。那吃肉少吃一点，皮还是可以用不用它，那这个皮还是这个动物已经被杀了的。因为不是要它的皮，而是要它的肉，吃它的肉而用的皮。不过很多人穿貂皮所以一个貂皮的大衣一件貂皮大衣，请问要几只貂哇，不得了！还有现在一种叫做栗鼠的皮大衣，一件皮大衣有多少栗鼠那个貂不是吃肉了，貂就是用它的皮，栗鼠也是用它的皮，而不是
吃它的肉。像这种东西，我奉劝已经信了佛的人，最好不穿它；还没有学佛的人，没有信佛的人，为了慈悲，为了仁慈，你穿一件皮衣，杀了几百只、上千只的那一些小动物，好可怜呢。最好不穿它比较好。但是呢，佛经里边并没有说我们呢说皮的东西不可以用，皮的东西是看你用的是哪里。现在我们诸位身上就有皮带呢，就有皮带，那皮带能不能用啊？当然了，你现在正在用皮带嘛，可以用，为什么不能用？如果说是我们呢必须用的需用必需品，那没有关系了，可以用的。如果非必需品，请你考虑一下，那哪一些皮呀，最好少用？为什么？有一些这个像我刚才所说的，这是取它的皮，而是呢要取许多的皮，许多动物的皮在一起，才能够成为一样东西，少用它。这牛皮呢，一条牛可以做很多牛皮，这个很多的皮带子，这些呢，我想呢大概还是可以了还是不是故意的为了皮而杀的动物，那还是可以用不过呢，我们做了一个佛教徒之后，能够尽量的少用皮革的东西。目的是什么？不是怕用了皮革，你这一次用一条牛皮，下一次你要变成牛，你的皮也要给人家用，不要这样子想，而是呢，说我们呢为了慈悲心，这也是动物的皮我们自己的人皮是不能用的，动物的皮是很好用的，但是呢，动物的皮也是有生命的。我们希望能够少用，最好能够不用，但是用了的时候，必须要用的时候，不要有罪恶感，有罪恶感反而使得你绑手绑脚，你觉得心里头非常的不舒服。阿弥陀佛。